好，这次解放军火箭军呢发射洲际导弹，大家知道这个洲际导弹哈、是这个全世界最强大的武器之一，它可以携带毁灭的核弹头。那有多困难呢？刚刚发生的是俄罗斯九月份萨尔马特洲际导弹试射，人家就失败了啊。路透社从这个卫星照片显示，它的航天场被炸出一个大洞，60公尺宽啊。那克工呢怎么回应？有新的回应，我们不掌握有关讯息，没有承认，没有否认，基本上就是认了有这件事。美国也没好到哪去啊，在这个去年年底11月2号的时候，他们的民兵三洲际导弹飞弹不是就异常，然后在太平洋上空不得已只好自行引爆吗？所以你就知道洲际导弹的难度很高，因为它飞得很远啊，你要精准控制不是件那么容易的事情。所以俄罗斯失败，美国也失败，那中国大陆呢这次可以说是完美演出啊。那这次另外一个军事上的细节，全射程啊，全射程有优点有缺点，它的优点的部分就是你可以测试的部分全方位的，包括它的精准度，还有包括它的各式各样的讯息整合。缺点的部分呢，就是它比较容易泄密啊，因为它是打到公海上嘛，它的讯息舱。在这个1980年的时候，当时哈、中国大陆出动18艘的船舰，赶去打捞这个讯息舱。据说那时候呢，美国跟澳洲的船舰也到了，要去抢这个讯息舱。那这次也一样，这次呢？辽宁舰出动，现在大家懂了嘛？那时候看到图说，哎，辽宁舰出动，现在大家一对照，想说是不是这样啊？辽宁舰其实9月25号，昨天也是辽宁舰服役12周年。那辽宁舰编队呢，据说提前赶到了落点的海域。那9月20号，日本公布了辽宁舰出现在宫古岛的东南方啊，当然它应该不是一个准确的落点，还有相当长的一段这个距离，应该是要掩护周遭的这些打捞船舰。然后你看到这个新华社的报道啊，已经提前通知相关的国家。那克工哦，当然是俄罗斯啊，关系良好，就说这是中国大陆主权权利呀、然后俄罗斯有收到必要的资讯，对不对啊？那日本呢是昨天第一个发言的国家。昨天我就在想，我一直在等美国的回应，美国一直到我睡着为止都没有回应啊，到今天早上讯息才跳出来。昨天第一个讲话的是日本，日本当然就很担忧等等，因为日本没有接到这个相关的讯息哦，准确的讯息。然后呢，今天美国的回应终于出来了，我今天一看我就笑了。美国是赞扬，基本上是一个赞扬。今天下午厉将军讲，美国当然要赞扬啊，对不对？谢谢你打我，要跟我讲一声，让我有点心理准备哈，免得太过惊吓。美国国防部把它当成一个正面新闻表列啊。中国大陆已经通知了美方，这是朝着减少误解跟误判风险迈出正确的一步。它的落点在夏威夷公海啊，它是可以美国全境覆盖的。然后美国说呢，很好啊，这个是朝向减少误解，就是一个怎么讲啊 ，the tell the bad things in the good way 啊，这个坏事，但是我用最好的方式把它讲出来。然后你就看到，今天啊，在昨天只有讯息，那个文字讯息非常少，大家都说自少事大。那今天中国大陆公布了现场的照片。所以从这个照片，我们就回到刚开始广告前我讲的到底是什么啊？昨天说是东风41，今天厉将军的看法应该是说是东风41，但是也有媒体用很肯定的语句说是东风5B。东风5可能吗？这个40几年前就试射过了。那今天又有人说是东风31AG，就是它的升级版，因为它具有小平顶的设计啊。那每一个31、41等等哈、都各有拥护者。张将军，你觉得呢？我认为第一个先排除东风5B，对啦，因为东风5B是重磅的。我们要东风5B它是大家都是三节火箭，你东风31AG三节，东风40也是三节，东风5B也是三节火箭，因为你要送这那么重的东西。东风31AG是42公吨啊，东风41就60公吨了。但是你要知道，东风5的时候已经到达150公吨了。重磅的、这么重，对，所以东风5B、先排除。为什么？它是重磅，而且它是液体燃料。对，液体燃料你贯冲规定24小时要发射。对，而且它有风险。那我一看它是飞弹发射车，是机动的，机动一定是固态燃料。对，这两个都是固态燃料。对，固态燃料。那东风5是液态燃料。液态燃料要在地窖发射。对，贯冲把煤油把柴油加进去，
就准备发射。所以这个照片看起来不是嘛，因为它在野战啊，在野地，对对对，那就是它这八轴不是地窖发射，不是地窖，因为它机动发射，不是地窖发射，那它机动发射在野战，野战你看它八轴，八个轮子，八个轮子，16、28、16，16个轮胎在跑，你看那个好像蜈蚣啊。它下面那个运载那个车子是个蜈蚣在跑来跑去，那个就是东风31或东风41、哦、车载的吗？车载。好，那东风31 AG 或者东风41怎么分呢？东风41是尖头，东风31 AG 是圆头，那这是圆头啊，圆头，圆头，一看你看头嘛、哦、头是尖头还是圆头嘛，我一看它是圆头，那个尖头怎么看，那个尖头就它是圆头啊，你说你看它那个是有一个、就是、有个弹锥，那个顶罩是个圆弹锥，你看上面的不是尖尖的，是有点圆圆的，看到没有？不是尖的，尖的就是一根的尖的，它是有点圆圆头。那圆头圆头31，对，你如果是尖头41，对，那是东风31 AG。那我今天还看到大陆这个有网民，当然他是以不是很肯定的语气写，会不会有第四种可能性？东风51？对，我你也看到，我有看到，东风有可能吗？那东风五的话又是一态了，一态贯冲了。51，我判断，因为它是最新型的，东风31 AG 是最新型，最新型、哦、原始型只能打9000公里，后来变成了新型，叫做甲。东风31甲可以打到11000了，他这个加了 AG 之后打了13000，那我打9500绰绰有余啊。好，我再问一下，当然就是我们现场的这个观众辣粉可能在军事的细节上掌握的并不是那么深入，我问一下张将军，因为昨天啊第一时间在现场，帅将军说从这个态势看起来他可以很肯定一件事，就是火箭军，大陆解放军火箭军在洲际弹道的技术掌握部分已经完全成熟。那今天厉将军的注解是，他说这是一个里程碑式的突破发展。所以张将军你觉得呢，啊看到这么多的细节，你给他下个定义，你觉得这是什么？我认为就是东风31 AG， 而且它有政治符号，8:4444年没发射了嘛，对 对, 对，那这个它有政治符号，哎，而且向东发射，它为什么不向南打到了印度洋？对，你可以向南打到印度洋，印度洋都没有什么岛国啊，以前是朝这个南太平洋，对，因为朝太平洋打到所罗门群岛跟纽西兰的这个东侧啊，那个地方是也是没有无人，没有，那是没有岛屿的，那个地方是安全的，一般来讲是走这个，因为哈、哦。打人造卫星都要进入地球轨道的窗口，都是打这个往所罗门群岛那边打。但你看洲际，那他打洲际导弹啊，就是它有一定的困难度哦。俄罗斯刚刚这个失败，不是被美英嘲笑了一顿吗？啊，那美国讲别，美国自己去年也炸掉一枚啊。那两个都是五常国家，五常的核强国都炸了啊。那你怎么看待大陆这次的成功？我认为它三个成功，三个成熟。第一个导引段。你要导引啊，你这个导引段的时候，你从这边到达，因为他当初的时候，为什么美国这一次讲肯定呢？因为他把这个要试射的时段，不是时间哦，是时段，他没有告诉你几分几秒了，时段告诉他，然后区域告诉美国，时段告诉美国，区域告诉美国，这个就是你要讲到这个时候要落点落在地方，你落在其他地方，表示你的导引段是出问题了。对，但是我打个岔哈，因为上次美国有去抢他那个讯息舱啊，所以这次8:44发射，你觉得呢？告诉美国的时间应该不会太久吧？大概就几个小时前告知的吧？是不是？没有，这个有那个就是类似哈，类似发飞行公告是一样的，哪一个是？哪一个日期？哪一个方格坐标？把经纬度那四点画出来。因为这个圆兜弹道误差是50公尺到800公尺，因为核弹你800公尺也是命中目标了啦，所以他要求的不是说一定要圆兜弹道 CEP 值刚好就是命中靶心，这个不重要，只要那个区域就可以了。这次它的误差好像只有100公尺嘛？对，差不多，非常近，是相当近的。这个对核武来讲是没，就是命中目标了啦，因为它从太空过，从太空下来、啊、所以它导引段是。你看导引段是非常精准的。第二个，我们可以讲到定位段，你要定位。最后面你导引归导引，最后你要定位啊，对不对？你之前的要校正陀螺，因为它是惯性导航，它不赖这个没有依赖 GPS， 全球定位它不用。你全球你关掉我都打，你关掉我有 INS 啊，我有惯性导航系统，我自己就把我的经纬度输进去。所以它发射之前要先加温，加温之后做陀螺校正，陀螺校正。你这个经纬度跟你要打的经纬输入经纬度的时候，它就直接对那个经纬度就过去了。所以我们叫做导引段是一回事，定位段又是一个。定位段你就在这里陀螺的误差值非常精准，要不然你陀螺一误差的话，一打
我们平常讲那一句哦，差之毫厘，失之千里。你的定位有点问题，你刚开始偏一点点，你到最后偏很多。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